前几次的汽油加价，部分地区的92号油都升到了8元时代，车友们纷纷表示开不起车了。带来一个好消息，新一轮国内成品油调价又进入倒计时，这次油价将要跌跌跌，或将创年内最大跌幅。万众期待，油价要下调了。距离国内新一轮成品油调价窗口越来越近，截止10月25日，计价周期已经过去了一半。在这期间，国际油价下跌利好国内市场，油价预测幅度取得了大幅下跌。数据显示，截至国内第五个工作日，综合原油品种变化率为负 5.89%。当前油价预测下调约262元每吨，调价时间为2018年11月2日24时开启。明天起，国内油价将要大幅下跌了，整整等了一个多月。这次下跌预计在 0.2 元每升左右，92号汽油将要告别8元时代，有望回归到7元。据统计，今年成品油调价经历了21次，其中7次下调，13次上调，涨跌互抵后，汽油共上涨了1430元每吨，柴油共上涨了1385元每吨。这三年来，汽油共上涨了2715元每吨，柴油共上涨了2635元每吨，折成公升价约2元多每升。现在加满一箱50升92号汽油，比2015年要多花100元左右。2018年到目前为止，进行了21次油价调整，在这21次调整中，只出现了7次的油价下跌，但是上涨13次，搁浅调整只有一次，本周就要进行今年第22次油价调整，很有希望下跌。想要加油的小伙伴可以再等一等，当然土豪随意，网友热议，下面几个省油小妙招大家学起来。开车这么做会费油，异常期负载过大，后备箱毕竟不是家里的储藏柜，装太多没用的东西，已造成过大负载导致燃油增加。二、高速开窗，有的朋友认为四个窗子全打开是通风换气最好的方式了，其实真不是，这样开窗在行车的过程中会使得车内气流混乱，高速上速度起来后，车辆的风阻会成倍增加，油耗升高。三、超速行驶，超速既危险还费油，在安全且不影响其他车正常行驶的情况下，60到90公里每小时的等速行驶最省油，厂家的油耗很多时候都用了这个数据。江南军说，油价上涨或是下调一直是大家非常关心的问题，想想最近加满一箱油真真切切的肉疼，多开一点路都舍不得啊，希望油价能一降再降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